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用 Costco 最便宜的牛肉来做牛脆脆。目前呢，这块肉它的价格是7块49一磅，比起那个动不动就是16块99一磅、15块99一磅的肉，这个真的是便宜多了。那这个肉呢，它叫Beef Chuck Roast， 就是牛肩肉。它为什么便宜呢？首先，这个牛它的肩很大，它一头牛能出很多这个肉。其次呢，它不像那些比较贵的肉，它很容易煎烤，吃起来也比较鲜嫩。它的肉质呢是比较硬的肉质，所以它其实比较适合慢炖。那这个肉呢，一盒里边有2块，我昨天买回来以后呢，就把它用保鲜膜给定了一下型，给冷冻了。因为今天呢，我们要把它切成薄片儿。我们今天的牛脆脆呢，要做4种口味。一个是阿里山山葵椒盐口味，一个是马告椒盐口味，一个是五香烧烤味道，还有一个就是香辣味道。第一步呢，我们先来把这个肉切成肉片儿啊，这个这么大一块肉，然后它因为是比较冰，所以我垫一块我这个之前做黑豆浆的一个纱布，要不然太凉了。我们来给它切成片儿。这个就是每弄一次都得拉回来吗？这怎么这么不智能啊？你要花999块钱买一个，它就不是这样的。咱们这个多少？199。对。199就只能手动，所以就没有花钱的不是。然后这个开关呢，你还得一直摁着它，你不摁它呢，它就松开了。所以呢，就是还得摁着它。不过这个可以调节厚薄啊。这就算简易版的。简易版的，就它比起这种手动的稍微电动一点，但是比起那种纯电动那种特别麻溜的，又没有你那个切，因为你薄不好，那么薄厚啊，就你没有那个手艺能切那么薄。我没有那个手艺吗？哇，这个也太难用了吧，这个。没用惯。啊？没用惯。啊，不过这个片儿还是挺薄的。这机器啊，是我们当时就是因为我们喜欢吃火锅，然后呢买的那种现成的火锅肉片儿，是富贵儿吃的肚子不舒服，所以我们就决定自己买了个这个玩意儿，然后呢自己买肉自己切。哎呀，好用多了。刚才富贵跟我说，我往回拉的时候不好拉，在这个轴上喷了点油，它就好拉了。生活小常识，这就是说明这之前切肉这事儿都是他干。哎妈，这有点厚啊。所以你这得调。我得调薄一点。啊，这个就明显薄了。对了，朋友们，就是如果说不想用这个，家里也没有这个的话，可以直接买他们现成的 Costco 现成的那个一盒的牛肉片来做牛脆脆也可以，人家切的肯定比自己切的好。但是那个呢肉呢雪花分布的比较多一点，像这个呢就是瘦的比较多一点，像油花啊什么的就不是特别均匀的分布，但是也没关系。你说这个肉我们能上火锅吃吗？不好吃。我觉得可能不太好吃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已经摆拍完了，剩下的交给富贵吧哈。所以这个切肉还是个体力活呢，你还得摁着它，还得摁住它。这就是所以咱们吃涮羊肉的时候，为什么你有的时候巨厚无比，有的时候巨薄无比。现在我们的烤箱已经预热了，摄氏度75度，华氏度170度啊。然后我们现在来调味儿。那网上呢有很多方法是把这个肉浸泡在调料水里，但是呢这个肉已经很薄了，你再放在调料水里，我觉得你再把它拿出来哩哩啦啦的，我觉得就没有那个必要。所以我们就直接往上撒这个干料。那我们这些牛肉呢，因为这些比较厚，所以我放在了这个烤架上。第二厚的呢，我们就放在这个烤盘里。最薄的呢，我们就放在了我的烘干机里，食物烘干机里，就为了避免这种
不专业的操作，就有厚有薄的操作，大家还是买那种盒装的，人家已经片好的那种肉。如果想做牛脆脆的话，买那种就比较简单啊。那我们现在来调味儿。这个马告、椒盐，马告呢就是台湾的一种胡椒，叫马告，所以其实这个就有点像胡椒盐的一个味道。我们轻轻的给它撒上。这我为什么要做牛脆脆呢？我这年初的时候回国，然后买了一盒现成的，巨好吃，特别脆，吃起来就是那种牛肉的薄脆，吃起来也没有负担，然后又解馋。我的烤箱预热好了，然后前几天我这不是生理期来之前的这个经前综合症，其中的一项就是馋的两眼放绿光，你知道吗？每天晚上就是躺在床上就是我想吃牛脆脆，就馋的不行了。所以就是控制不住我自己的这个食欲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我可以自己在家做牛脆脆呀，是不是？这个里边，我感觉山葵椒盐。阿里山山葵椒盐，非常够味儿啊，非常的冲。你这是有空调风吗？怎么还往外吹呀？对，它是有空调风，所以我撒的时候是要有一定的技巧在的。握不住的沙，放下也罢，就是有点飞舞的感觉。我们薄薄的给它调点味儿就行，不要太咸。自己家吃还是就是不要太咸。我们先把这2个烤盘送入烤箱，低温慢烤，一定要是那个 convection bake， 就是那个热风循环烤，等于是低温烘干啦，其实是来烤2个小时。然后剩下的这些呢，我们来给它做其他的调味儿。这烧烤料本身也没有特别多的咸味儿，所以可以稍微的多撒一点。自从我这不开始做桃干了吗？我们家这个烘干机用处越来越多。我前几天因为太想念秀珍姐给我的那个情人果干，所以我自己做了一堆青芒果干，也蛮好吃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是把这个比较薄的肉烘上，随时观察它的这个状态，肉的状态，然后来决定什么时候把它取出来。因为它很薄很薄，所以它也是有温度的嘛，很薄很薄，就是风干，就是可以直接吃，就是不存在熟不熟、生不生的问题。因为它这个很薄，它也是有温度的，就是烘个3、5个小时，怎么地也就熟了。好吧，我们就让它们慢慢的炼造吧。我们的牛脆脆已经烘了3个小时了，在2个小时的时候，我看了一下，这些成色都还不够脆。现在已经3个小时了，我们先来尝一下这个烘干机里的这一批牛脆脆，因为这一批牛脆脆呢，它比较薄，所以我对它抱有非常高的期望。哇哦，看着很不错哦。牛肉干啊？它不是牛肉干，它是牛脆脆，你尝一下。它是有脆，但是没有我在国内吃的那么脆，是为什么呢？你再给我一块，别光你自己吃。你觉得这个是不是把它放的稍微凉一点，是不是会更脆？因为它现在还有一个温度在，还是不错的，比我想象中的要简单要好。你看，你这牛肉干是不是这么做出来的？还不是，因为牛肉干比这个要厚。吃到停不下来咋办？你的这味道还是不错的。你那批好？那一批啊，那批我有点心虚，因为那批比这一批要厚。我们尝一下最底下这一层，最底下这层它的温度更高一点，看看是不是更脆一点。给你。这个是不是更脆一点？可能是哎。好像这个是更脆一点啊。这个好吃。是吗？
这个是有点像牛脆脆，国内版本了。这就是你看这个是可以嘣儿一下给掰脆了的，这个还蛮好吃的啊。我们尝一下烤箱一种，这个可以有朋友们，我觉得这个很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解馋小零食，然后也没有什么油脂，它烤烘，它也给烘出来了。我再尝一下这个，有这个油边的，因为每一种牛肉它不一样，有的有这个什么胸口油啊，还是什么油的感觉。有这一片油脂的，其实也还行啊，也不觉得腻啊。但是我觉得其实这个 chuck roast 就完全足够了，就你不需要让它有什么雪花呀，或者是那种油脂。我这瘦瘦的就蛮好吃，因为它很薄，不错。我们来尝一下烤箱版本的。这个我不知道它够不够脆哦，你尝一下，让我撕的。这个有点更像牛肉干了。对，因为它厚。我觉得这个也挺好吃。是吗？这个也蛮脆的。对，它是另外一个。你看，听，这个的调味也蛮好吃的。这个好像是那个啥的胡椒，那个马告的。这一批是。这光你吃。是不是挺好吃的？我真的觉得这个很好吃，因为这个你吃起来吧又不费牙，不像牛肉干那么费牙。然后你在外边买的牛肉干呢，它又是放糖，又是放各种料。然后这个那么薄，你也不需要放什么调料水，你就是直接把它平铺烤，然后呢就是往上撒点就是你爱吃的什么烧烤料啊，什么这些盐、胡椒就可以。我觉得就很好吃哎。所以这个是当零食吃吗？这是当零食吃。我在家就它一桶，我一天就吃完了，因为这个吃的就是越吃越想吃。它是现做的吗？不是，它都是做好了的，一桶的。但你这个肯定是。我这现做的呀。但我觉得厚的也有嚼劲儿，也挺好。这厚的吃到嘴里以后，先是脆，然后到最后用口水把它融软了以后，它又是有一点那种牛肉干的感觉。像这个呢，就是纯粹，好吃的。然后还有一波是，因为我们家只有这一个烤架，那一波粘在了烤盘上。没有失败，也可以把它抠起来。你需要时间把它抠起来，因为它粘在上面。你需要。这是什么味道？山葵胡椒盐的。这个脆。这个也挺好吃啊。这个也蛮好吃的，但是这两个呢，因为我撒料的时候没有太敢撒，因为它里边有盐嘛，它这又薄，所以它的味道其实调味没有特别的重。可以在家里试试这个牛脆脆，175华氏度，75摄氏度，3个小时。然后一定要用这个架子哦，不然就像我一样，就都粘在这上面，今天就得慢慢的把它抠下来，当然也不会浪费了。如果嫌麻烦的话，就买那种现成的牛肉片就可以。然后就这个牛肉片越薄，它越好吃，它越脆。它唯一费时的这个牛脆脆费时的工序就是你要把那个给它铺上，其他就没有。买的那个就是那个它是肥牛片，它会不会太肥了呀？它不是，它有分，它有和牛片，然后有那种就是瘦一点的，然后它还有安格斯牛，它有不同的部位。但是我觉得就这个 chuck roast 完全足够。其实它对于这个牛肉的部位品质没有什么要求，这个就很好。因为这个 chuck roast 说句实话，我做成菜的话，我并不觉得它好吃，但是做成这个我就觉得蛮好吃的，当个零食吃，而且它又不肥，太好吃了。这一波，估计明天就没有了，真的很好吃，当个磨牙小零食。今天牛脆脆算成功了啊，算是成功了。就是如果要用烤盘的话，一定要喷油，但是我觉得喷了油，这个热量就有点高了。我们可以其实给它铺个油纸，它从油纸上往下撕，应该比从这个烤盘上往下撕要好。好了，今天牛脆脆复刻成功，感谢大家。
拜拜。超脆，超级好吃。这一大盆儿没撑过半个小时就已经干光了，这是最后一片，展示一下美貌吧。